上拼多多点击百亿补贴，真补贴真便宜。拼多多提醒您本期看点：急先锋剧组陈欧、杨洋、艾伦、朱正廷；囧妈剧组徐峥、袁泉、郭京飞；贾冰、毛不易，继续陪你嗨不停。经典打手板，狠话放不停。我想一直打打打打打，我想一直抖抖抖抖抖。我虽然选挨打，但你是打不到我的、哦。你选了挨打，你就会挨打。哇！输给你的话，我这个大哥的名字，大哥三四啊。我现在就要做一个打成龙的男人，哈，来吧！到底谁能快人一步？我打吗？你打。开始。动作练不防，难度升级，看他们手忙脚乱。我你他都是不能唱出来的，好吗？太难了，你这样。哎呀。什么鬼？你们特别像在做复健，你们要是吗？没问题 ，so easy。前面朋友们一定能赢，好吗？江天，好，江天，哈哈哈哈哈哈。何老师，你们就自己看看你们错了多少次。啥？啊！演技大比拼，高手过招。无厘头台词，许久不见，还穿着我送给你的外套。你是谁呀、啊？我只是途接发达但贵的小报记者。你这种人就是应该上到河里，不要生气嘛。看看我们中国的大好河山。哎呀，你看这真是万水千山总是情。走，拼字奏词，开始来了，好啊，好啊，干！个个巧舌如簧，干枯桥上了一个桥，走开，油能调动，哎，这锅里面这油，哎，走开，舌战群儒，这是一桌菜，吃成了猪猪腰，盗病兔，就是偷病的兔子。谢谢，欢迎各位来到由 vivo 冠名播出的快乐大本营 vivo H5 系列五重超质感美颜，照亮你的美。大家好，我们是快乐家族。那么到底今天的节目有哪些嘉宾呢？我们一起来欢迎他们。那么首轮出场的嘉宾有成龙、杨洋、艾伦、朱正廷，一起来看吧。第一个游戏叫做打手背，特别的简单。每轮每队派出一人参与游戏，石头剪刀布决定攻方和守方。游戏开始后，攻击方需在20秒内，游戏只有一次机会拍打对方手背。在此过程中，守方的手不得移开桌面活动。大哥，靠你了。好，包在我身上没问题。你们俩在干嘛？好，首先石头剪刀布赢的人决定自己进攻方或者防守方。对，石头剪刀三局两胜吗？好，没问题。好，石头剪刀布，石头剪刀布。好，最后一把石头剪刀布，石头剪刀布，石头剪刀布。哇，杨洋赢了，你决定进攻还是防守？我选择进攻。进攻。好，好，来准备了啊。嘿嘿，好像摊煎饼果子。好，准备三。哎，你是什么策略？没策略就打。You what？ 我想一直打打打打打打打。我想一直抖抖抖抖抖。只能一次啊，准备20秒计时开始。会倒计时，十九。打的，那个是溅上去的。溅上去的。这样，我们用高速。你刚才没有触感，感觉那个肉体。没有肉体。没有。既然聊到肉体，维嘉就不认了，是吧？真的，我就是。我们这样，我们来看高速回放，看看到底打没打着啊？来，请看。回家特别像在擦桌子，啊，那个淘气的小孩，他那个就是在阻挡我擦。来来来来来，没有，真没碰，真的没打着，真的没打着，真没了，真的没打着。好，那么
好，承让了。也就是说，目前蓝队1-0。好，现在第二组。让你打还躲呀？那我躲吧，那就。那由我打吧。好，来准备，有什么话要对娜娜说？我虽然选挨打，但是我觉得你是打不到我的哦。你选了挨打，你就会挨打。哇，艾伦，加油，我们挺你，好吗？好，好，准备20秒。倒计时开始，开始，打不到我都，厉害，就是这个意思。我，艾伦，需要高速回放吗？你有感觉吗？肉体的感觉？我现在脑子一片空白，我不知道会是，哎。不是我想重温一下规则，我不是应该划过这里，然后他在这里打到我吗？开始了以后就可以打你了，你知道吗？我呢是一个没有感情的机器，我只听开始。打手机。艾伦的心理节奏不知道为什么会慢一拍，对不对？开始了，就艾伦，结束。开始了吗？我其实也没有，我就是反应慢。也不喜欢那种躲猫猫的感觉。好，祝贺红队，现在1-1。这一局打得你不寂寞了。哎，这局输得真窝囊。下面一轮我要挑战大哥。哇！我打吗？你打。换掌。哎。不是是这样，成龙大哥是个游戏，看看手多大。这个成龙大哥，哎，这个只是一个桌子，不要耗太多的力气。后面还有两轮，所有的力气用在这个打到这个。那我打你好不好？因为我觉得你太凶了，可以吗？因为我让就是给你们两轮，好不好？你们就给你们两轮，我打一轮，打你，对，然后你再打个成龙，这样公平。你不会刚才那样打我吧？可以洗了再用的，没事，我们洗了可以再用。对，真的，我们对我们再用的，对，我们会再用。放心，来了啊！何老师现在就动起来，别吃我的亏。我很公正的，艾伦，你的亏很少有人能吃到。我那叫他的时尚了。我明白，我明白。好，好，好，来了啊！预备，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开始。这个没有窍门。敲门呐！啊，你说敲门，我知道敲门就是 concert 啊。等一下，我知道啊，你的敲门就是在分散我的注意力。大哥，不要再聊了，时间1秒1秒的过。哇，厉害！没拍着，换我。拍了，来，小手放着，来，成龙，哈。朋友们，大哥，你有什么话想对何炅说的？我输给你的话，我这个大哥的名字，大哥三四啊，请你们把这段剪掉。他开了个头，突然发现讲不下去。我只有就是稍微帮一下成龙大哥了。我现在只用一件事情啊，艾伦上身。艾伦这边躺枪。朋友们是这样的。马上就开始比赛了，我问一下电视机前的朋友，你们谁打过成龙？是吧？我现在叫做一个打成龙的男人，来吧，朋友，来了啊！啊，预备，来，小手放上去。我不会是艾伦。开始。是这样的，何老师说这个就要看高速是这样的啊，是你打到这儿自己弹上去的，是这样，我确实重现了杨洋，我确实有点犹豫，我觉得我好像有触碰到成龙的肉，但是是那种，但我也不敢确认我触碰的到不到位。就是好像有一点蹭到边边。好，我们看一下高速回放。躲开了，我们算是成龙大哥没有打到我，我也没有打到他，所以我们这一局是平局，平局，平局。之前也是平局，是吗？哪个之前啊？呆子，
太窝囊了。欢迎大家来到想唱就唱，想唱就唱。游戏规则：两队分别演唱两首歌曲，每首歌曲中指定的字或词需要用对方队伍指定的动作来代替。我你他都是不能唱出来的，好吗？没有，你唱错歌词或做错动作，都将接受砸锅惩罚。我们接下来要唱的这首歌曲叫做《有一个姑娘》，啊，啊，那有两个关键动作。第一个关键动作，如果唱到数字的话，要用动作一来代替；如果唱到叠词的话，要用动作二来代替。我们首先跟着原唱一起来唱一遍。我们想动作，我们给他们想动作，好吗？来，请听《有一个姑娘》。再脚难一点，难一点。我们蓝队给红队出的动作一是，啊，要翘脚这样，翘脚啊，翘脚这样啊。这么难吗？好难啊！还有一个，遇到叠词，请你们做这个，这还飞出去了都啊！原地跳，那来不及耶，他很快。红红脸脸，我觉得要四个。红红脸脸，红红脸脸，就是红红脸脸。哦，两个叠词算一个动作是吧？红红脸脸。好，请注意啊，那个数字和叠词我们是不能唱的，只能做动作。啊，准备好了吗？那个稍等，等一等，等一等。既然是音乐，我们就需要有点来混响。Yes Yes Test Test。老师高频高频高高高。这样，我们这一组所有的人都是监督人，觉得做的不好，你们喊我看，我马上停，好吗？好。想唱就唱，有一个姑娘，第一次。有一个姑娘，她有些任性，她还有些嚣张。有一个姑娘，她有些叛逆，她还有些疯狂。不是那个姑娘啊，她，我就是这个姑娘。整天哈，整天哈哈哈哈哈哈。你好，何老师。你别笑。怎么回事？有点冲啊。我哈出来了。啊。三二一，砸。叠词我们是几次？嘻嘻哈哈。嘻嘻哈哈。啊。整天。对对对对。
有一个姑娘第二次。So easy， 前面好吧？过了，朋友们。前面非常好啊，好娇俏。前面有姑娘，她要写任性，她还写嚣张。有个姑娘，她要写叛，她要叛逆，叛逆，叛逆。哦。看我出息了，别走，大吼小火一起啊！有人一起闯的一字没有做，哎呀，特别风平浪静的一起闯。大吼小火一起闯，大吼小火一起闯，一起闯。没问题，唱了一没关系。朋友，后面还有一个走四方啊。啊，对对对对对，先提醒提醒，好可怕。好了，三二一，砸！哇，这个真的有点没想。我就是这个姑娘，张天大哥看我出奇了，叶子大哥小哥起床太惨，该干还走饭更从拼死拼活爱一场。我就是这个姑娘姑娘，厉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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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太容易呢，放过你们了一下。大伙小伙一起闯一起闯，跟从谢谢谢谢，高抬贵手，谢谢。好，三轮直接挑战成功，接下来有请蓝队上场。提醒您稍后看点，动作练歌房难度升级。我你他都是不能唱出来的，好吗？太难了，你这样，哎呀，什么鬼？你们特别像在做复健。演技大比拼，高手过招。无厘头台词，许久不见，还穿着我送给你的外套。你是谁呀、啊？我是试图揭发蓝灯队的小报记者。快乐大本营首席合作伙伴拼多多，上拼多多点击百亿补贴，真补贴真便宜。快乐大本营官方合作伙伴网易云音乐，上网易云音乐搜快本，抽千元大奖。vivo 快乐大本营，下节更精彩。vivo 快乐大本营，现在继续。欢迎各位回到由 vivo 冠名播出的快乐大本营， vivo S5 系列五重超质感美颜照亮你的美。大家好，我们是快乐家族，非常感谢首席合作伙伴拼多多，上拼多多点击百亿补贴，真补贴真便宜，上网易云音乐搜快本，抽千元大奖。接下来有请蓝队上场，我们成龙大哥加入蓝队。我属于蓝队了，对，我属于蓝队了，去吧去吧。好，
好，是这样的，下面这首歌呢，我们要躲的关键词是你我他，我们你一个动作，我一个动作，他一个动作。太多了，感觉更难了。你我他一个动作好不好？先不管，先唱一遍好不好？这首歌大家非常的熟悉，叫我的眼里只有你没有他。歌名我们就要砸了。音乐切。只有你没有他，你要相信我的情意不假，我眼睛为了你花，我眉毛为了你画，我心里没有他，让你看上一个你要赶紧练，我的心里可有他，我的心里只有你没有他，你要相信我的情意不假。太难了，太难了，这也太难了。他平均一句话里面有三个。好，那个我们得想动作啊，我们得想动作。给他整个帅的，给他整个帅的，这样可以啊。这个啊，这样，这是我是这样啊，我是这样。你我他，他们说要想三个动作。我的心里的秘密。只有你美呀！这也太不厚道了。这样很累，这样很累，这样真的很累。好，请注意，我是这样来。五位同学，请跟杨洋老师来学我是怎么做的。三、二、一，准备好了吗 ？Three, two, one, go！ 草原最美的花，最红的萨尔朗尼。这个可以，这个，这个是你是吧？我，这是我。那然后其他字要唱是吧？这三个字不能唱。对，除了这三个字不能唱，要做动作之外。好，请看，这是我，请看你是怎么样的？来，海涛的示范一下，你。这是我，这是你。我啊，你。都是腿都是往下蹲的啊、哦！我是这样，你是这样，他呢？不能走，走不动了。没有走，他是这样。他要不就往前，我，哎。我你他别了，他是什么？他是这样练习一下入老。我你他来，我们四个再给你们示范一下看啊，请注意啊，预备，我你他，我你他，哦，好好好，他请注意，他的时候胯部要往前顶，他，好吗？我你他，预备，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二、三、四、五、六、七、八。嘉哥，你要手要往外打，你坐下。我非常喜欢艾伦哥的淡定。艾伦，记得那三个点，走完之后就得唱啊，好不好？你不能按自己的节奏，好吗？来，准备，第一次挑战开始。没有
太难了。来来来，站好，准备啊，三二一，惩罚。啊啊！刚才有一个地方，嘉哥是这样的。总结一下，总结一下，总结一下，刚才我意外的发现，艾伦还可以。艾伦是一个没有情感的跳舞机器，没有任何情感，但是是对的。大家就是想象一下，就是尽量不要有任何的情感，就是正确的做出动作就可以，好不好？这真的过三句都难，那咋可能唱到最后？来，第二次的挑战，预备，开始。心里自由，没有他，没有他，相信我，你不加。等一下，等一下，刚才是哪个小朋友唱他唱的那么大声啊？是不是成龙大哥呀？大哥，你那个他真的好大声。大哥是这样演的，心里只有没有他，心里没有他。他啥都没错过，他好。不好意思，第二次也没有能够闯过去，我们下面第三次来咯，准备啊，预备，开始。哎，不砸锅了是吧？不打吗？你没有你，你没有你，眼睛为了我，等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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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看见了，我终于看见艾伦哥了，艾伦哥刚才就这样。好，刚才呢，我要告诉大家，为什么我叫停是。是成龙大哥，你是这么演的，我的威猫威了你还，我的威猫威了你还。你们现在已经闯到第三关了，可以给他们减一些，好不好？这样，我跟你都这样，好不好？他还是这样，好吗？啊啊！来，刚才这次又没有闯关成功，准备惩罚，三、二、一，中中中。好，这回简单了，希望你们多唱几句啊！来，开始。这心里只有没有，相信我自己，我不加，不加。为恩他，我为恩他，为了他，他，他，自从那日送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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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自从那日送你，为难的那一年。为难的那一天，是你汉子是吧？我知道了，我觉得问题啊，是他们呢不带动作都费劲。我从来没有这么敢不敢开口的事。
我建议啊，那个导播老师单击跟一下成龙大哥。心里没你，我并不假。哎呀，我自从那日送回家，阿姨，我把自己绑，自己绑。你们这样，你们不跟那个音乐好不好？把歌词拿上，你们慢慢的唱好不好？音乐我觉得对你们来说有点快。对呀、啊，好不好？我们不接受。嗯，我们不接受，不接受。好，那好，好好，这样我们再挑战一次，如果不行就歌词拿出来，好不好？对呀、啊，对，尽量啊。第五次挑战，预备，开始。可惜你只有没有，你要小心，你要小心，请你别回家。的眼睛为了你，没浪费的，心里花，心里没有他，要他。自从那一天，为了那一天，把自己把自己把失败过。当时没有把你留下，等着把心来吧，把心来吧。朋友们，唯一一个敢开口的艾伦，唱的那叫好标准，好标准。的心里只有没有，你要相信。心并不假，的眼睛为了看，灭了花，心里没有。自从那日送走回了家那一天，不许把自己恨自己骂，去怪当时没有把你留下，对着你把心来吧。真的好标准，而且朋友们，成龙大哥有他自己的规律。三下这个。两下这个，一下这个，预备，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停。这样，你们最后一次真的，你们就别跟伴奏，你们就慢慢的对着这个唱，好不好？你们慢慢的唱，好不好？哎，我们要不要选出一个前面领头的？嗯。是这样的，我观察一下，你们五个真是挑不出谁是领头的。这样，那个朱正廷，你到前面领一下头，好不好？领什么？领一下头，就你让大家看着你，看着你，好不好？哦，好不好？但我这首歌不是太熟。心里只有眼睛，并不假。只怪我当时留下对人对着你，咋地？对，没关系，我们来陪你们唱啊。好，我们找一个大家舒服的调。我的心里只有你没有他，这样可以吗？这太高了吧，太高了，太高了，太高了。我的心里只有你没有他。好好好，来，预备，起。的心里只有没有相信的情意并不假，唱啊呀。的眼睛为了看，的眉毛为了变化，我谁唱的？我没有他，没有他，自从那日送走回了家。
我把自己骂自己骂只怪当时没有把你把你把你留下谁唱个你对着把心来挖让他爱上一个明白的心里个悠悠我心里只有没有相信的情谊并不假假只有才是我梦想只有你才叫我牵挂的心里没有不容易来掌声给他们五位哇这首歌好难哦对太难五位朋友你们特别像在做复健智商看起来超级感人吗智商看起来相当的倔强对啊大哥已经是看我大哥已经划水了你们要试吗来没问题让你们看一下真的让你们看一下这题就是我们出的嘛我们怎么可能有问题呢那你们跟音乐我们跟音乐我们当然跟音乐了这心里只有没有相信的来了啊好来各位走起来来来来来来这心里只有没有没有要相信的轻易并不假的眼睛为了看背包为了花我心里没有自从那日走的回到家那一天不是我不是我当时没有把你留下对着他心来挖让我看到你的明白我的心里没有我的心里只有没有他没有他相信记忆并不假还是梦想将我牵挂我的没有他不可能就是也不是算完全对但是就是八九不离二十吧对对对比我们好一点你们就自己看看你们错了多少次我只是没按暂停而已恭喜恭喜恭喜接下来鼓掌的嘉宾有徐峥、袁泉、郭京飞、毛不易、贾冰，他们又将带给我们怎样的精彩内容呢？我们这一次呢是进入到一个即兴小剧场。即兴小剧场，游戏规则由娜姐演绎指定情景，伪装成白玫瑰的菜鸟特工，每队派出三人，预知完善剧情。你是来接头的吗？并随机抽取两张台词卡，必须完整合理的讲出。最后由芒果剪辑师评分，选出获胜的一队。让我们来看看他们的角色吧。上海滩最红的白玫瑰。你从来都没有爱过。好久不见呀、啊。我是试图揭发白玫瑰身份的小报记者。有本事再对一遍吗？他一直在河里待着。真相只有一个。一天，伪装成白玫瑰的特工谢娜接到了任务，去码头跟下线接头。太浮夸了。梅兰梅兰，我爱你。怎么唱的是两首？招人迷。
你像梅花的年年里。好，此时来截取情报的前任出现了。想到你，许久不见，还穿着我送给你的外套，敢沾了？敢沾？指蓬松的绒毛、头发等结成片状造句。敢沾了，可以拿去干洗一下。你看错了，上次你送给我的是假的，我现在红了，买了个真的。这段台词编得好牵强。我们有四五年没有见过了，四五十年吧。我的小鸽子，不要害怕，它有病。如果你们觉得在这儿很尴尬，可以飞走。你现在看到我这么红了，想回来找我吗？我想努力地站定和你说话，你说再见的样子，像极了爱情。好生硬，我的天！这是我们当初的誓言，这跟誓言有什么关系？这是我们说的最后一句话。你记得当初我们为什么会分手吗？因为你不减肥。错，当初我们就在这里分的手。还有这些，你告诉我，矮假不有假？当我假不了，你却跑了。你这种人，这破衣服掉毛。你知道我做的一切都是因为爱你，我要保住你的生命。44码的鞋我穿有点太大了。你在最后一次分手居然送了我一双我根本穿不了的鞋，你从来都没有爱过我，我甚至不如这两只鸽子。你说你爱我？爱我的人多了，你算老几？两张卡我已经抽完了，也说完了，我去游会儿泳。好，此时争抢剧院 C 位的红玫瑰恰巧经过。好久不见呀、啊！不要生气嘛，每次看到我就是这个样子。来看看夜景吧。乖，上海的夜色真美呀。我也觉得。看看我们中国的大好河山，我们都是好聪明的中国人，我们在说着好优美的中国话，对吧？其实平时我是非常讨厌你的，因为我觉得这个世界上有我就没有你，有你还是应该有我。但是今天我就为你献上这首。手牵着手，不管你我双手向前走。你太棒了 ，C 位让给你。等一下，你是来接头的吗，红玫瑰？我好像没有得到这个任务。没有啊？对啊。你纯跟踪我。红玫瑰，好好回去练你的歌。好的。等有一天唱得我这么好的时候，这些鸽子就会听你唱歌了。好，企图揭发白玫瑰身份的小鸽子宝宝，你觉得刚才那个人好看还是我？我是吗？谢谢。这不是伪装成白玫瑰的特工吗？白玫瑰，白玫瑰是谁啊？我是一个单纯卖报的。啦啦啦啦啦，我是卖报的小行家。你的特工气质藏不住。你是谁呀、啊？我是试图揭发白玫瑰身份的小报记者。
是吗？哎，我也在找白玫瑰，因为我也听说这个白玫瑰很厉害，我在这里等了很久也没有看到它。但我这个衣服属于谁？刚才有一个人从这儿跳下去，衣服落在这儿，我穿上了，冷啊。哎，太好了，你也在找他是不是？我替你看着，如果我看到他，我就告诉你。因为如果已经有衣服在这里，他不管到哪里，他会回来拿。我就在这里死等。我觉得有一个更合理的解释，就是这件衣服就是你拖到这儿。你想的太多了。如果是我拖的，他根本不合适。这件衣服，我买不起啊，这。但刚才我隐隐听说，隐隐。隐隐是谁？隐隐是谁？隐隐约约，隐隐约约听。好吗？我们就这么说定了。你这个相机挺好看，哦，我给我拍两张写真照好吗？那么你，那么你跟着我左手右手一个慢动作。啊。还挺合适这词儿。我是试图揭发白玫瑰身份的小报记者。好好好，非常好。你应该不是来接头的吧？这还不是白玫瑰。不是，因为我也很就想，如果找到这种人，我就会告诉你，你知道吗？不是是吗？那赶紧，这里有一条路。刚才有个人从这儿过去。这看起来好像会淹死。不会不会，很浅。拜拜。好，这个时候真正的下线来了，但是他记不清自己是不是下线。到我了是吧？就记不清那个二楼的。好。傻子记者，一说就信啊。打扰一下，你是搁这卖烤鸽子的还是怎么接暗号的？不是，他们是我的朋友，平常我很孤独，因为我红到没有朋友，我喜欢跟鸽子聊一些我的心事。这孩子咋的？这孩子怎么？你不认识我是谁吗？啊，那个是，你是上海滩最红的白玫瑰，另外一个最红的红玫瑰，它没有我红。那就对了。我小哥穿挺红火，你那线人就是我，那个线人呢？线人就是我。我没有什么线人呀。哎呀，你看这真是万水千山总是情啊。哦，下面的暗号要对上。嗯，少给5块行不行？大哥，这边走啊，大哥。啊。不是，孩子忙着呢啊！我摸一下子啊。给我一个吻，可以。有本事再对一遍吗？对什么呀？刚才不，你刚我喜欢在这儿念诗啊。万水千山总是情。你有一个快递到了。组织啊，我是不是找不到我的上线和下线了？今天来的人脑子都不好使啊。重在参与，对不起，打扰了。好，接下来是恰巧喊对暗号的人出现了。怎么办？我今天快冻死在这儿了，还是没有找到我的上线和下线。这什么呀？这拜个码头。拜个码头。万水千山总是情。拜个码头。哎呀，说好在拜个码头这见面，人咋不来呢？啊！万水千山总是情。你已经重复三遍了。你只会说这句话吗？你是来干什么的？我是到拜个码头这个地方来拜个码头。拜个码头这个地方来拜个码头，这就是我们的密码呀。
哦，是吗？我忘掉了。我在这儿等你很久了。是吗？嗯，你知道我是谁吗？我不知道。天王盖地虎啊，我是。宝塔。郑和妖，对不对？哎呀，我真是等你太久了，我看到你就像看到亲人一样。哎，我们接下来有一个任务，我们今天晚上又到他们的总部去擒住他们的头。这么难的任务啊，这难怪选我，这不愧是我呀。是不是啊？我跟你说，我等这一天等了很久了，我一直想要完成任务，我在这个上海滩一直扮演着白玫瑰，可这不是我，我想要完成我的任务，捉住他们的头，对不对？我们今天晚上一起去。你知道吗？在非洲，每60秒就有1分钟过去，所以我们一定要珍惜时间。说得好，我们要珍惸时间。今天晚上8点，我们就在那个仓库指导他们的总部。我先在里面使用美人计，你在外面扔个炸弹。我想知道你在仓库里面怎么样使用美人计呢？我晚上我会穿旗袍。你知道我的身材是可以把他们吓走的。我的身材真是厉害了。哎，你这个这里掉毛了，好吧。来来，我要去拨一个电话，赶紧让精神病院来抓人。快点打电话。这会儿突然出现了神秘人，为什么会出现这种问题？没事没事没事，很好很好很好。今天感觉怎么样？万水千山总是情。我先说句台词啊。哎呀，那今天晚上谁跟我接头呢？不是不是不是，你今天表现特别好，你今天虽然跑出来，但是你没有乱跑，所以呢，这么好的宝宝，记得双击点关注，么么哒。虽然我们素不相识啊，我可以跟你说吗？你说。你可以替我去扔炸弹吗？到底他是特工还是病人？真相只有一个。走，我带你去那个仓库。今天晚上8点。现在就去。我先回去换个旗袍。不不不不，现在就去。旗袍我已经给你挂好了，都熨好了，白色的。走，我们去试旗袍，好不好？这个台词没想到有的还真的是挺妙的哈，刚好能够接上。那么下面就请我们的金牌编辑团来做选择了。如果喜欢颜值爆表队，也就是红队的表现，请举红色那一面；如果喜欢囧妈不囧队，也就是蓝色的这个，就举橘色的那一面，好不好？来，肯定是我们，我告诉你。好，来，请投票。有3位支持了红色，也就是颜值爆表队；有2位支持了蓝队，也就是囧妈不囧队。好，我们听听看为什么，好不好？来，傅家鹏来说一下为什么。就是我很喜欢芒老师的表演，就因为他是唯一一个记得，他是第一个记起自己任务的人。你就对于剪辑来说，他对你故事的逻辑有很大的帮助啊，就很体谅我们的发际线可以少熬几个夜。你在刚才这个故事里找逻辑吗？傅家鹏，你这个马屁精。夸的是你们队的，你怎么还说他啊？哦，对不起，漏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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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上拼多多，点击白衣补贴，真补贴，真便宜。拼多多提醒您稍后看点。拼字作词，海城来了，好啊，好啊，好啊。个个巧舌如簧啊！干枯桥上了一个桥，走开！头能跳动，哎，这锅里面这油，哎，走开！舌战群儒，这是一桌菜，吃成了猪猪腰，抱病兔，就是偷病的兔子，老鼠也是要繁衍生息的，是的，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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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乐大本营首席合作伙伴拼多多，上拼多多点击百亿补贴，真补贴，真便宜。快乐大本营官方合作伙伴网易云音乐，上网易云音乐搜快本，抽1000元大奖。vivo 快乐大本营，下节更精彩。vivo 快乐大本营，
现在进行。欢迎各位回到由 vivo 冠名播出的快乐大本营 vivo S5 系列五重超质感美颜照亮你的美。大家好，我们是快乐家族。欢迎各位来到快乐大本营和拼多多为您联合打造的全新板块，给你实锤。感谢首席合作伙伴拼多多，上拼多多点击百亿补贴，真补贴真便宜。今天是我们给你实锤大家非常喜欢的隔墙有词的游戏环节。隔墙有词游戏规则，每队派出两名队员争抢从天而降的钉子，每个钉面上都有一个随机汉字，每接到一枚钉子必须立刻传递给负责组词的队友，而负责组词的队员必须在限定时间内将钉子锤上墙，完成尽可能多的组词。两字词得两分，三字词得三分，四字词得五分。如果你能拼出一个成语，那么恭喜你可以得到六分。隔墙有词，一起玩起来吧。预备，帅，银钉子，银钉子，换。哎呀，漂亮，漂亮。别听，错了错了。哎，毛毛，你是哪边的？红的吗？不是。站着，一叫乌黑鱼锅，乌黑鱼锅，乌黑啊，没有钉子了。好，你开始打，开始打，辣呀辣呀辣呀！哎，地上的不能捡，郭金飞，没有，我这是我拿过来以后没地儿搁了，搁地上。好好好。大辣鸭肉是吧？请注意，上限是四个字，菲菲，上限是四个字，五个字是没有分的。你看还有什么？高山大，高山大，高山大，高山大鹅。乡村鸭，不，乡村乌鸡。哇，辣黑辣黑鸭，冻梨花，油能跳动，油能跳动。粗粗腰，粗粗腰，三二红肉饭，零。好 ，OK， 好，来，我们先从这边开始啊。
第一个叫做大叫爆灯。玩过综艺一定大叫爆灯，嗯，所以这个是五分。然后呢，我们这是一桌菜啊，有煎鸡蛋，三分没问题，可以。有冻梨酒，拿那个冻梨的那个汁儿酿成那个酒，这是你胡说八道的。我就不是胡说八道，冻梨。梨可以酿成酒，但是为什么要冻梨？有一种梨叫冻梨，叫冻梨，冻梨酒，冻梨泡的酒，冻梨酒。对，万物皆可酿。好，可以啊，三分啊。辣黑鸭，对吧？辣黑鸭，就是周黑鸭是辣的，是吗？周黑鸭是辣的吗？是辣的吗？辣黑鸭，辣黑鸭三分，鱼锅这个肯定有两分，乡村乌鸡，乡村乌鸡，这个可以，乡村乌鸡完全是可以，五分，所以这是一桌菜。吃成了猪猪腰，好，对，我们这个墙就漂亮，有一个大金钉。这个甜辣鸭，怎么可能？这个还要想，这个鸭里面我放点糖，再放点辣椒，怎么不叫甜辣鸭？有酸辣鸭，就有甜辣鸭，还有麻辣鸭。好，过关三分，好。高山，高山两分，这个很大真真，大真真，不是，大珍珠，大珍珠，大珍珠没问题，三分。熬肉饭，肉酱熬啊熬，熬啊熬，熬肉饭，这把饭再放进去一起熬啊熬。哎，你在熬什么呀？我在熬肉饭。这个略有争议，我们看导演过关没问题，三分。炸兔兔，哎呀，不可以吃炸兔兔。好，过关三分。油能跳动，嘿，这锅里面这油，嘿，炸大牛油。你看，咕嘟，这油能跳动，非常有画面感，五分。真没想到这油能跳动，如果你把它当作一个名词说油能和跳动，我就不能给你们算四个，但是油能跳动这个可以。大红牛，大红牛就没问题，大红牛没问题，三分。Perfect。第一轮我宣布一下双方的比分，现在我马上进入到第二轮。开始。一步两步，摩擦摩擦，感到一种力量驱使我的脚步。你别笑。进了，进了墙。太棒了。金钉子。来了来了。哇塞。龙腾虎跃。哎，这赢的。不饿了。没有了。乌鸡飞，乌鸡飞，金龙凤舞，抓野鸡鱼，野鸡抓鱼，野鸡抓鱼，先锤。哎，应该是遛猫，可以。野山羊，野山羊可以。兔呢？兔呢？兔呢？生活耗子。
有个兔子，兔子，青胖虎，燕笑呢？到呢？到呢？倒病兔子，倒病兔子，来来来，倒病兔子。对了 ，OK OK， 没有毛病。好了好了好了，来我们来开始，首先来这个蓝队，好吧？跟您汇报一下，首先，2020年最时尚的休闲活动，遛猫。遛狗，咱们遛猫。简单的撸猫都已经不行了，要遛起来。没问题，没问题。乌鸡飞飞，在这个山村啊，我们经常可以看到乌鸡飞飞。我去湘西抓过，那个鸡都飞。走！啊啊！来呀！我又。OK 的一种情形，五分啊。野山羊什么？野山羊随便，野山羊腿，野山羊脚，野山羊毛。五分，龙腾虎跃，朋友们，六分的成语。厉害了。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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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老鼠这种物种，它也是要繁衍生息的。是的。生活耗子。可以。咚咚哧咚哧咚哧咚咚咚。在干嘛？走开。OK。咚咚哧咚哧咚哧咚咚咚。好，来到你们了。精彩了。金龙凤舞，凤舞。可以可以可以，认同认同。野鸡抓鱼。现场有见过野鸡抓鱼的？当然了，当然了。野鸡拿鸡翅膀抓鱼吗？野鸡拿嘴抓鱼啊，还用爪子？啊？有一种野鸡见过没有？就是跟我长得很像的。但那只鸡不是野鸡。有没有可能是这么个情况？地上有一个鱼，野鸡呢走那儿过，哎，抓住它，抓了一下，抓了一下，有没有可能这个情况？哎，不可以。我们请节目组来判定倒病兔，这可以吗？不可以，不可以。哦，那就叫野鸡抓鱼倒。你还不如野鸡抓鱼倒病兔。瞧吧，这野鸡厉害的。燕子笑可以的。胖虎亲，胖虎减肥了。千玺的那个助理叫胖虎，哎，最近轻了。不可以。最后一轮，来，小锤飞飞。开始。可以尽情的来主持了，蛋奶喝山药。对对对对对，泡山药。
好，可以看到我们这边已经有一个上联了，打头尖叫，炸青五拍。炸青是什么东西啊？嗯，炸青不对，炸青色好不好？炸青色，炸青五也可以，五拍那个。嗯。把那个金的挪到这儿，大爱红红，然后炸青豆。哎，醉蛋奶，醉蛋奶可以吧？在这儿。拍拍身，生死。古怪精明，这是个词。我们还是我们蓝队这边先来吧。第一个臭黄豆。臭黄豆。可以用来直接做臭豆腐啊，就是一种发酵的那种感觉。臭黄豆，对对对对，哎，然后呢，山药对身体是很好的，哎，打成了泥以后泡泡山药汁，对吧？喝泡山药，哇，好，加点小米什么的，感觉味道更佳，对不对？好，接下来打飞汽车，哎，变形金刚大家都看过吧？对对对对对，一拳头打飞汽车。可以啊，五分。接下来是捉捉锤还是捉锤锤？捉锤锤，捉锤锤。看，我现在就在抓锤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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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啊。三分。琴。五色鹅。有九色鹿，也有五色鹅。可以啊，五分。擒了五色鹅之后，你要吃它的话，你得配一些适合的饮品。你喝什么呢？你适合喝醉红蛋奶。蛋奶，这个不行，这个不行。接下来，这是古怪怪精明啊。接下来，猴姑鸡。嗯，就是有一个机器啊，它产猴姑，你知道咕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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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猴姑鸡是猴姑对身体好不好？猴菇好，猴菇是不是？猴菇是不是摘下来就能吃？不行吧？不行，你得通过机器去处理，对不对？那个机器叫什么鸡呢？猴菇鸡。哎，谢谢。你以为这是变形金刚是不是？这个不行，这个不行。这哎，等一下啊，这个不行吗？猴菇鸡不行吗？不行，那没有鸡，没有鸡，好不好？猴菇可以了吧？好，猴菇算两分，好不好？下面到这边，首先是四个字，打头尖叫。好，可以可以。五分。那炸青豆。可以可以，三分。大爱红红。嗯。哎，红红我大爱你。哎，红红我大爱你，大爱红红。或者一个女孩叫红红。对呀、啊，大爱红红。啊，大爱红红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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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肥肉粥。可以可以。五味酒，好，对。哎呀，深绿呀、啊，嗯，有一种绿色啊，它是生机勃勃的绿色，深绿色。搜一下有没有“深绿”这个词。有，哇，有深绿。好，干枯桥。哎，我这，哎呀，我上了一个桥。哎呦，好凉快哟！这个解释不可以。那个啊，意大利有个桥叫叹息桥，但是其实这个桥呢，是原来从那市政厅送犯人去那个牢里面的，所以这个桥呢，要叹息的时候，也有人在上面哭泣，但是他又流不出眼泪，对，他就是干枯无泪啊，所以叫做干枯桥，不可以。下面这个，嗯 ，OK OK， 我们看《快乐大本营》，每一次都狂拍手，拍到手腐烂为止。这个解释不可以。那等一下，等一下，那等一下，等一下。
有一个拍子啊，球拍，你很久不用，放到了潮湿的那个储物间。对。你后来有一天呢，收拾自己的老照片，哎呀，也收拾不出，居然发现一个球拍，那个海绵都腐烂了。啊。哎呀，它真的是一个。可以的，可以的，这个可以的。腐拍呀。对。这个解释不可以。宣布一下本轮的成绩。上拼多多，点击百亿补贴，真补贴，真便宜。拼多多提醒您下期看点。快乐大本营复工第一期，可以开工了，可以在一起了。神秘员工来袭，最硬核的复工装备。这个男生是谁呀、啊？宋丹丹老师，腾格尔老师，李诞，好可爱呀、啊！千玺，千玺，是千玺弟弟吗？不爱我才这么不然我是谁？不是你穿的这一身，我猜错了。他最近超红，宋威龙、熊梓淇、陶振宇，不是。我们有一个自己的家族，叫快乐小本营。快乐小本营的组长，你就是快乐小本营的何炅啊！不敢不敢不敢！我把娜姐的手弄骨折过。华晨辉我都认识你，锁定锁定。今晚最大的悬念，真的是谁啊？开工先开箱，神秘瞎物你猜得到吗？是我经常用的，可以帮助我睡眠。说出你的猜测。音响，鼻尖神器。什么？这个是我梦寐以求的一个东西，他希望我成为祖国的花朵。妈妈，我做到了。30岁了，我不有一点点晚。开工奏起来，三个词组成一句话。口罩上面有个洞。好让人着急。在春晚上，你能看到易烊千玺、尼格马丁，你都好像跟他度身定做。裙子暴露身段。大喊了一句：三八。林书欣，没想到，哇哦，意味深长啊。最佳员工争夺赛，谁能赢得好彩头？前滚翻的方式，用身体击倒奖状，完美的错过后面9个。哎呀，果然是健身的人啊！可怜的姑娘被留在了跑道上。快再来4个人！我不如来得狠呢，坐在这样的赛道上。世纪之战开始。夏之夜，最强复工阵容重磅揭面。快乐大本营首席合作伙伴拼多多，上拼多多点击百亿补贴，真补贴真便宜。快乐大本营官方合作伙伴网易云音乐，上网易云音乐搜快本抽1000元大奖。 vivo 快乐大本营，下节更精彩。 vivo 快乐大本营现在继续。温暖有你，快乐出发。这期与湖南卫视志愿者团队来到了湖南省娄底市鸿福小学，与孩子们分享读书感悟，一起做游戏，并为学校142名孩子们送去期待已久的心愿礼物，还有围巾、手套和耳罩。看着孩子们脸上洋溢着幸福的微笑，志愿者一路的疲惫也在不知不觉间烟消云散。祝福孩子们新的一年保持纯真、健康、快乐的成长。那以上就是 vivo 冠名的快乐大本营的全部内容。 vivo S5 系列五重超质感美颜，照亮你的美。节目最后，让我们感谢你好漂亮对我们节目的大力支持。祝大家天天开心。